间排列什么意思？那个乡间排列意思是说，就是歌唱节目跟舞蹈节目要在隔壁这样，所以歌唱舞蹈，像这样，这样知道意思吗？所以这个第一个小题啊，它有可能怎么排？就比如说，举个例子啊，例如怎么样？它可以，比如说先排歌唱节目，然后再舞蹈节目。它这乡间意思是就是一个就歌唱舞蹈这样，对，所以它可以怎么样？它可以是例如这样，就是说 A 有没有大写的 A B C D 这样，然后小写的排在这边，这样知道意思吗？就是它意思是要交错的意思，这样没有？所以例如像这样，就是大写小写这样，对，那你可以怎么样？你也可以先，你也可以最左边是先从小写开始嘛，所以你也可以先写小写，就是 A B C D 这样，大写写在这边这样，例如像这样子，可以吗？就是大写排在左边，还是小写排在左边，这样。好，那来这算式怎么写？首先，它这个看你是大写要先写还是小写先写，就会有两种情况。所以刚开始先写2乘上，好，再来怎么办？你这个大写有没有 A B C D， 大写 A B C D 可以交换顺序的，可以吗？就是大写 A B C D， 你不一定要写 A B C D 啊，你也可以写 A B D C 啊什么这样。OK， 所以大写可以排列顺序就是4阶乘。好，再来小写，黄色字这也可以改变顺序，所以 A B C D 小写可以对调顺序，所以也是4阶乘。OK 吗？好，所以这样顺出来就答案，这样，看到？好，所以自己把它写一下，这个4阶乘是什么？就是 A B C D 的排列，大写的。然后这个后面这4阶乘就是小写排列嘛 ，A B C D 排列。这样，它最前面那个2就是两种情况，就两种类型的情况。好，所以是乘以2这样。好，再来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跟你讲说什么？歌唱节目跟舞蹈节目要各自排在一起，意思是你要就是歌唱全部排在一起，然后舞蹈全部排在一起。所以第二小题这怎么算？一样就是它会有两种类型的情况，就是你有可能是大写的排这边，大写排左边，然后再排小写嘛，对，然后或者是怎么样类型的情况，或者你也可以大写排在左边，那个小写排在左边啦，就是 A B C D， 然后大写排在右边，这样。会有这两类的情况，所以列式怎么列？第一个一样那个两种，就是看你要那个大写排右边还是左边，所以刚开始一样是2乘上，还是怎么办？大写之间可以对调顺序，没有？那个白色字可以对调顺序，所以4阶乘，然后乘上这个小写可以对调顺序，一样4阶乘，这样没有？那算出来是一样。因为这是步骤的感觉嘛，你要先第一你就想嘛，这个问题其实为什么这边是相乘的？其实就是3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，你决定大写要排左边还是右边 ，OK， 就是大写排右边，然后大写排左边，小写排右边，还是反过来？所以第一个步骤你有2种情形，看你要怎么排。然后第二个步骤，你就把它想说，你已经决定了大写要排左边还是右边这样，你已经决定了其中一种情况。比如说假设我决定了下面这种情况，然后再来下一个步骤是什么？就让这个 A B C D 之间可以对调。对，然后你排完之后，再让大写或小写这样可以对调，你知道意思吗？就是你有3个步骤嘛，第一个步骤决定你大写要排左边还是右边，然后第二个步骤就是让大写 A B C D 之间可以对调。
然后最后一个步骤就让小写 A、B、C 之间可以对调，所以就是3个步骤，步骤要用相乘。那你自己也可以举个例子来看看，如果你看哦，譬如说，假设我们现在是那个2个英文字就好了，比如说 A、B 有没有？然后再来是小写 A、B， 这样没有？大家没有？例如像这样，那你去想啊，假设我们现在是那个大写的要排在左边哈，然后小写要排右边，假设这样子，没有？等一下哦，这个如果2的话，因为2加2跟2乘2会一样嘛，所以你就没感觉。我们写个，看哦，写个3个，假如这样，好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因为大写的排列是2阶乘，对不对？然后小写的排列是3阶乘嘛，对，这样没有？那你们想说，这个为什么是相乘不是相加？你自己想，你自己把它练一下，你就知道是相乘还是相加。好，这怎么练？就是你刚开始大写的 A、B 有没有的排列数有可能 A、B 或 B、A， 这样可以吗？就2类情况嘛。那你大写排完之后，是不是那个小写去排？小写去排有哪些可能？是不是有 A、B、C， 对不对？然后 A、C、B， 对不对？然后 B、A、C、B、C、A、C、A、B、C、B、A， 就这样，可以吗 ？B、A、C、B、C、B、C。哦 ，C、B、C， 可以吗？哦 ，C、B、A， 好。然后如果大写是排 B、A 的话，那你小写就是 A、B、C、A、C、B， 对 ，B、A、C、B、C、A， 然后 C、A、B， 然后 C、B、A， 就这样。这个就是3阶乘嘛。对啊，总共有几种？就是12种。对，这边6种，这边6种嘛，所以应该是2乘6这样。没有，其实这就是树状图的概念嘛。你刚刚是 A、B 大写排完之后，会分成6种小情况，就是小写的排列，然后这边也是一样。看到没有？所以2个原本是2个嘛，大写排列是2个嘛，然后要每一个大写排列就会放大成6种。OK， 后面就会跟着6种那个小写的排列，所以是2乘6， 12这样。哦，所以这是相乘。其实用到相乘的概念的时候，就是它有那个树状图的感觉的时候，就用相乘。好吧，还有没有？第6题。6。好，来我往后看那个第6题。这个问题就是要小心它有出现0，因为它讲说那个6位数嘛，你要排成6位数，你只要是什么几位数，那个数是首位不可以放0。对，所以这种问题啊，你可以用扣的，就是你可以用扣掉首位放0的情况，你也可以直接正面算，就是直接算，就是你首位直接不要放0，你知道意思吗？就是你看你要扣的还是直接算的啊？至于哪个比较好算，其实差异不大，还好。看你要用扣的还是正面算。我们这题直接算好了，第6题。然后跟你讲说那个6位数嘛，然后首位不可以放0，好，所以这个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来首位可以放什么？就1或2嘛。那你想看，如果首位放1的话，会剩哪些数字可以排后面？会是哪些数字？首位放一个1的话，你还会剩一个1，对不对？然后还有一个什么？2，然后剩个0嘛。好，那你想哦，这个12000是不是可以在后面随便排？对，随便改变顺序。所以我们这个后面这个12000会有几种排法可以排在后面？这个就是前面那个有没有？那个有同物的排列，有没有？有些一样，有些不一样，那个排列怎么算？就是总共有5个数字，就有5阶乘，对，然后除以什么？除以同物的排列有3个一样，3阶乘，这样可以吗？这个你不用考虑那个前面那个1进去哦，你们想说6个数，不用，因为那个已经固定1要摆在最前面，所以我们是改变后面的顺序而已。所以我们现在这个意思是说，你的首位放1的情况，所以你这个1是不能再动的，哦，然后动后面就好。所以5阶乘除以同物，我们之前有讲，如果有一样的数字、一样的东西，就看它几个一样就除掉，所以除以3阶乘。
好，所以这个可以自己算，这20。好，然后第二个情况是那个第一个位可以排谁？首位可以放谁？就放2嘛，是不是？所以放2，再来后面会有六位嘛？啊，5位啊，总共6位。好，那后面剩哪些数字可以放？两个1嘛，对，然后3个0嘛，这样。好，然后2个1，3个0，所以5阶乘除以什么？同物的排列，所以是2阶乘3阶乘，这样。好，那这个自己约分约，算出来就是10。好，这个10跟20要相什么？相加，因为它是分类。OK， 2类。哦，这一类是首位1嘛，这一类首位2，所以就这2个要相加。哦，所以算出来是30。对哦，这就是讨论一下，看首位放什么这样。好，还有吗第7题的第3题。 ？7的3哦。好，这个7的3，他跟你讲说这个经过 C 或经过 D， 好，像这种之前我跟你讲，你如果有2个条件或3个条件的话，你就是要画那个什么，画那个圈圈那个，就那个叫文式图啦，或前面有讲那个叫取舍原理，就画那个圈圈，所以来画一下圈圈吧。那这个题目约它有几个条件？2个条件嘛，所以你就画2个圈圈，对吧？这样。然后左边圈圈，因为它现在2个事情嘛，就是经过 C 嘛，或经过 D， 所以你就左边圈圈假设叫经过 C， 然后右边圈圈譬如说叫经过 D。好，那我们要算的是哪边？这算哪边？你看这个题目写什么？经过 C 或经过 D 嘛，所以要算的地方在哪边？就是左边或右边整个的范围，没有，或就是涵盖全部，所以就是这个范围，这是这一题要算的，第3小题要算。好，那全部的范围怎么算？前面讲那个取舍原理的时候，这个2个圈圈的范围怎么算？就是左边圈圈嘛，加右边圈圈，然后扣掉中间的。对，中间会算到2次，所以这个你就可以直接这样算。所以左边圈圈加右边圈圈，然后要扣掉中间的地方会算到2次。好，所以我们把它画个斜线，左边圈圈，右边圈圈，然后扣掉中间的，然后那个意思把它写在下面。这个是经过 C， 然后这个是经过 D。那中间是什么？中间斜线是什么？就是2个都过，所以是经过 C 且 D， 这样。好，来再来这怎么办？3个地方分别怎么算？经过 C 那个怎么算？还记得这种东西怎么算吗？看你要写数字的，还是用那个阶乘那个算？挑一个吧，要用什么？啊？写数字哦，哦。不用指。你就画，看一下图吧。好，这个横的有3条，然后直的有4条。然后 C 在这个地方，对，是 C。好，那个经过 C 的话，哪些地方不会走？哪些地方不会走到？
你如果要过 C， 你现在是要从这里哦，这是出发点嘛，就是 A 嘛，走到 B， 然后经过 C 的话，哪个地方不会走到？就是左上角不会走到，还有右下角不会走到，就是，所以这个也可以擦掉。对，你不擦也可以啊，只是说你自己要记得这边不会走，就是等下不要写错，然后擦掉比较保险，你等下写数字的时候就不会写到，这样。好，所以像 C 点在这个地方 ，OK， 好，就长这样。好，那写数字的时候，那个边边就刚开始都是1，好，这里就是1。好，然后还记得怎么写吗？左下相加 ，OK， 所以这个是2相加3，1加2 3，所以这个6，这样。好，那这个要写什么？这个也是6，对，反正左边跟下面相加，所以是6。然后这个也是6。你妈越进来。好，然后这个也6，这样，边边都6，边边都是照抄过去。然后再来是12，对，然后18、24、36、60，这样，看好，这是经过 C 60。那经过 D 一样啊，自己画好不好？然后经过 C 而且经过 D 自己画，这个第2小题嘛，没有，剩下的你们自己试看吧。那一样嘛，你如果第一个会写，应该2、3也是一样。没有，这样没问题。后面2个自己完成了，经过第一，还有2个都过了。青出于蓝胜于蓝。对，原来是很简单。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没有吗？没有，真的。我应该帮他改名叫蔡家友。蔡家友。对啊，你要问哪里？蔡家友。我就会帮你改名字。以后就要蔡家友。哦，好，看一下。好了吗？有同学要问第5题啊，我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看第5题。第5题要跟你讲说有5个人排列，然后甲不排首位，然后乙不排末位。好，把它写一下。甲不排首位，甲不排首，然后乙不排末，这样末就是最后。好，然后问排法几种？这个人，这个问题，他首先他是讲说5个人排列嘛。然后你看哦，这个是有几个条件？这个有几个条件？2个条件嘛。之前跟你讲说2个条件就要画什么？画那个刚刚那题嘛，要画2个圈圈，看到吗？所以用这种方法来做。所以这个第5题的话，你就画2个圈圈，这样到这边哦。然后这边有个事情要注意，就是之前啊跟我们讲这种画圈圈这种方法啊。那个圈圈要代表那个比较好算的，对，这有时候题目要算的这种东西不一定好算哦。那如果没有那么好算的话，就想它的反面。这个甲不排首位的反面是什么？就是甲排首嘛，对，甲不排第1个位置的相反就是甲排第1个位置。所以这个圈圈我们把它代表这个甲排首，这样会比较好算。然后第2个圈圈一样，就是乙排末。天大雷劈，这是地震吧？然后这个如果有个疑问说，为什么这个比较好算？因为那个你要排就是甲排首嘛，就是它已经固定在首位了，所以你就少一个人，其他人乱排就好。对，所以它的条件就会变少，因为有人已经确定要排哪个位置，所以这样会比较好算，因为它是不用动的嘛。对，所以这种
假排手、乙排末这种固定位置的都会比较好算。所以我们来画那个写完之后，然后想一下要算哪边。所以要算的地方在哪里？甲不可以排手哦，然后乙也不可以排末，所以代表说你要算的东西不会在这个圈圈里面，也不会在这个里面。OK， 所以在两个的外面。所以要算的在最外面，把它画个斜线。所以斜线怎么算？用全部嘛，整个框框，那扣掉里面两个圈圈，所以用全部扣掉两个圈圈的范围。好，然后两个圈圈的范围怎么写？两个圈圈我们要扣掉内部嘛，那个两个圈圈范围，两个圈圈就是左右相加，扣掉中间嘛，就刚刚算过那个嘛，所以扣掉，左右相加，然后再扣掉中间会算到2次这样，所以就是这样来算。左右圈圈相加，扣掉中间，就会变成整个内部的范围。好，这个算式怎么练？第一个是全部，全部就是随便排，所以现在5个人嘛，所以要写什么？5个人随便排写什么？写什么东西？有阶层嘛，然后减掉。服帖不外露。这个第一个圈圈要写什么？这是甲排首位哦，就是左边那个嘛，这甲排你就忘记，自己把它写一下。这是甲排首位，然后这是乙排末位，对，然后这个就是甲排首且乙排末。好，这样，这个算是什么？甲排手就是甲固定在第一个位置，然后后面4个人随便排，所以这写什么算式？那写什么算式？这个要写什么？一个人排在第一个位置嘛，已经固定了，所以他不用动了，所以剩最后有4个人嘛，4个人在后面随便排嘛，所以什么？这是4阶层。然后这个呢，乙排在最后固定了，所以剩其他4个人随便排就好，所以一样4阶层。然后减掉是什么？就是2个人固定哦，头尾都固定了，然后剩下几个人？3个人随便排，所以3阶层。就这样，有没有？剩下的自己算。